维修简单方便。OK， 再就是这个宽敞，水箱位置还增加了观察口，尾部一体铸造，更加结实美观。LED 尾灯，还驾驶室前包围隔热层。精美的外观，加上车身超大的储物空间。接下来重头戏就是我们的进口液压底盘桥。正所谓轮挖好不好，底盘见分晓。超大的驾驶室空间，宽敞明亮，为广大驾驶员带来安全的视野范围以及舒适的驾驶感受。多方位空调出风口以及后排超大的储物空间，空间非常宽。好的，目前国内高质保、高颜值、高性价比的轮挖，就是我们中伟卓特。欢迎广大基友朋友们帮忙推荐介绍，让更多的人认识到这款好轮挖。